6月10日，知名演员张国立儿子张默在自己的社交平台发布动态，网友看到后对他的精神状态很担忧。其动态中有2张图片，其中一张图片中有一把正在野外燃烧的凳子，火势很大，黑烟滚滚，让人看了感觉非常不适。而另一张图片中的张默坐在车上，手中拿着一把仿真模拟手枪，做出要开枪的动作，而握手枪的手明显给了很多劲道，青筋都爆起来了。有网友看到后立马上某平台查了一下模拟枪，报价在700-800元。动态曝光后，网友的争议在图片带有暴力因素与可能走极端情绪之间。更有网友看到后表示，张默能算得上是一个公众人物，他的这些举动会误导年轻人，会造成极大的不好影响。原本作为星2代的张默有着非常好的前途，自己从小也就有很好的天赋，毕业中戏是众多星2代中的佼佼者。无奈张默自己作死，先是对恋爱对象童谣的无端猜测后暴打，从而他自己背上了不道德的标签，后又2次吸毒，彻底成了负面艺人的代表，事业也就彻底崩溃了。此外，张默还在自己的社交平台简介中写道，自己就是坑爹王。而张默能有现在，张国立却表示不能完全怪张默，自己也有推不开的关系。因自己婚姻的失败，导致张默从小就性格孤僻。尽管如此，时间会平淡一切。近几年父子俩的关系也有所缓和，在公众场合时常能看到他们融洽的同框。当张默的演艺生涯断送后，自己又改行做导演，工作之余还与好友一起外出玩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今张默已39岁了，事业可以说是一塌糊涂，个人感情就更不用说了，至今还是单身狗一枚。俗话说得好，当一个行为人做了不该做的事，那么迟早会为自己的行为买单的。不管怎么样，在张国立眼中，张默还是个孩子，希望这个孩子振作起来，继续好好的追逐自己心中的梦想。